客户一下了几十件这种1米多的大钢溜过来，它不是简单那种钻孔、攻牙那种零件，它是全部是有4个很大的器型槽，加工起来非常的麻烦。有没有本事可以做把力？这个年可能过得有点难了，年前就要交货了。你看一下我们这里已经开好出了，都开好出。然后我们这排大机的话，全部在做这个零件，开出的、光刀的，同时在进行中。